西安的天终于蓝回来了。昨晚突然的暴风雨换来了今早晴朗的天和凉爽的风。从重庆回来，受各种因素影响，在家躺了几天。今天早早出门感受一下外面的世界，风很大，扬起的土很呛，但目测比前几天好很多了。去吃了这家水盆，之前有一次中午饭点路过，看到他家门口坐满了人，就想着哪天来吃一下。来得早，店里还没什么人，有免费的咸菜和茶水，跟之前吃过的程水盆好不一样。评价里说这种是西安本地的水盆。数了一下，肉大概有4片，都是厚厚的，是牛肉。我以为水盆默认是羊肉呢，上面飘着好厚的一层油，葱花香菜也很多，默认是带辣椒的。汤的味道比较淡，不像看起来那么重口，也不会咸。配的饼好像泡馍用的饼，但是要大一圈。相比之下，还是月牙饼更好吃。肉真的很烂，因为他家菜单没有分牛羊肉，所以我开始默认是羊肉。这种馍泡起来的画面让我想到葫芦头泡馍。画面里巴拉馍是我在嘀咕听到后来的顾客在提自己的要求，什么油少辣子多、纯肥、肥瘦之类的。我这个没有要求的版本油比较多，肉偏瘦。因为它是这种馍，我就没意识到它也可以加肉，一直都是泡着吃。吃完才看到有人加肉加咸菜，才反应过来它也可以。我觉得下次可以少油不要辣，试一下原汤的味道。最初我以为这只是一碗普通的茶水，没想到会连喝3碗。我平时不怎么喝茶，就感觉它好香，有很浓郁的茶味，但是不苦，很醇厚的感觉。喝茶的时候又仔细看了店里的装饰，发现桌子都是定制的，有种很用心的感觉，好像从另一个维度增加了对这个店的好感。吃完出来，街上的人也多了，风还在继续刮，天空比来的时候多了些云，更好看了。在附近溜达，突然觉得阳光变强，原来是太阳从云里出来了。趁着风还算凉爽，在路边坐了一会儿晒晒太阳，看风吹树叶。过了一会儿觉得风太强了，实在没办法静坐，就继续溜达了。看到路边爬得很高的月季，一开就是一束花，跟他们一起的还有很多枯掉的花。想到这2天刷到的今年大旱，会不会这个原因才有的没开，有的已经枯死。第一次这么近距离的看到紫红色的槐花，风真的好大。我也是伴随着呼呼的风声剪完了这期视频。槐花也有很多已经干枯的，这是别人家后院看到的没见过的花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你的收看，下期再见。